我的打呼声怎么这么大声呢？我记得以前我女朋友时常跟我抱怨说我的打呼声很吵，然后那时候我也没有特别在意。直到近期有去参与一些爬百岳活动嘛，那也有在山上过夜。当时我们是睡通铺的，直到隔天我的山友他们都很想要捶我，因为我打呼声真的太吵了，所以我现在才开始有在重视我自己的打呼声。只是我自己的打呼声到底有多吵，我自己本身没办法去体会到。我想这种事情只有周遭的人才能体会得到。所以各位刚刚看到那个影片，就是我特地的用我自己这台相机来摄影我晚上打呼声的情况是有多么的可怕。刚刚看到我自己的打呼声最高分贝能达到68分贝。那68分贝是什么概念呢？68分贝的概念相当于有一群人在你1公尺外正常哈啦，就是这么的吵。那在此向我的山友以及我过去的枕边人跟你们说声对不起。Hello， 大家好，我是马可龙，欢迎收看我开箱。那今天要开箱的东西是。这是日本制的 2Plan 的通鼻止鼾器，以及这个是荷兰制的睡眠呼吸调节器。那今天为什么要介绍这两个？主要是因为我好朋友林董，他的朋友也是有打呼很大声的困扰，然后他推荐我这两个。那实际上这两个到底哪一个比较好用呢？其实我问过林董，然后他也不清楚。所以我今天就一次去来实测这两个到底好不好用。那我们先废话不多说，我们先来开箱。日本制的通鼻止鼾器是长这样。那这个品牌它还有附这一个收纳盒，也蛮特别。第一次接触这种东西，这怎么放 ？Oh my god！ 我不知道我这样操作对不对哦。日本制这一个感觉好像把你整个鼻孔撑大的感觉。我刚刚忘记跟大家讲说，日本制这个它有分男生跟女生，男生的是蓝色的，那女生的是粉红色的。我觉得这个日本牌的好像很特别，我第一次用这种东西，我是觉得一开始戴好像还有点不适应，可是过了1分钟2分钟，好像就没有一开始戴的这么不舒服，不错的体验。OK， 下一个。来试试看荷兰制的，它长得是像这样的，它也是有分大跟小，大的是橘色的，然后小的是蓝色的。然后我一开始没有特别注意它的 size， 然后就买错，都买了一盒小的，小是长这样的。荷兰制的也是蛮精致的，然后它也是一样附赠一个收纳盒，比我想象中还要小有点不雅观，它是只有两边一个两面，戴上去感觉好像有东西卡在那边。忘记跟各位讲，我刚刚一开始放的那影片啊，不是用一个很正式的分贝器去测量我的打呼声，主要是我在手机下载一个 app 叫做噪音侦测仪，那它的 app 也算是评价还蛮不错，所以后续的实测我打算用这个 app 来测试给大家看。那我们就开始来实测吧。经过这几天的实验证实，这两个产品根本就没有用啊！不过呢，有可能是我自己个人问题，毕竟我也没有用分贝器来测量，然后再加上我是用相机的收音来收我的打呼声是有多吵，再加上我朋友的朋友他用过呢，他也是很有效，所以之后呢，我应该还会再去网络上找一些关于就是治疗打呼的神器。
根本就没有用啊。如果有找到的话，我再跟大家分享。那之后呢，应该会再新增一个分配器，这样对实测会比较有一点帮助。各位如果有在网络上看到一些对打呼很有帮助的商品，或许可以跟我分享。那如果在我的能力范围，我也会就是给大家开箱来实测一下。那各位如果我真的想要试试看，毕竟我用是没有用了，可或许你们用可能会有用。那各位如果要试试看这2个产品的话，我建议大家可以买日系的这一个，因为它的材质比较，因为我们睡觉嘛，不希望有什么东西就是塞在鼻孔，然后很不舒服。那这个产品应该算是符合人体工学，就是它又不会很硬。我那时候取出来的时候，它的材质是算是橡胶，我觉得比橡胶还要再软一点，接触整个鼻孔的外围，睡觉的时候几乎是不会有什么不舒服的状况。只是呢，那像这个荷兰制的，可能因为它的面积就只有左右各2块一个小面积，不是像日系它是整片的，使用起来感觉它的材质偏硬一点，中间这一环它比较软一点，可是旁边接触到鼻孔里面可能就会比较硬。我测试了一遍，我觉得有点不舒服，所以比较强烈推荐大家试试看日制的这个通鼻止鼾器 2Plan 的品牌。OK， 各位，那今天影片就到这边结束啊。如果喜欢我影片，帮我按个喜欢、订阅，按下小铃铛，我会每周不定时更新影片。那我们下部影片见喽 ，See ya。